部视频的主题呢，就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7月份我都买了什么东西。每次大促完的下一个月呢，我都会以购物分享的形式来跟大家分享这个月我都买了什么东西，就是有种快递不想等那么久，想立刻马上给它拆掉的感觉。大部分的东西呢，都是为了明天的出差加旅行准备的。如果你想知道我7月份都买了哪些东西的话呢，就请继续看下去吧。跟大家分享的第一个呢，就是为这一次出去玩，我新做了一个美甲，是这种蓝色的，我觉得还挺好看的，还不错还不错。先从彩妆护肤来分享好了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我买了 MAC 的这一支针管的粉底液，包装小小的，针管的概念呢非常的吸引我。色号呢是 NC20， 然后它打开呢就真的很像一个针管，旋转的东西，就是可以锁鲜的。每次用的时候呢都给它拧开。它的意思呢就是说，如果你轻按一下是可以当遮瑕来用的，然后挤全泵的话呢是可以当粉底液来用的，没有什么流动性的，然后还挺好推开的，延展力啊跟皮肤的这个融合度呢还不错。这次出去玩呢，我应该会带这个，到时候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它的一个上脸实测。白色罐新生子的那个卸妆油，那个卸妆油我放到了行李箱里面，就不跟大家分享了。这个东西呢，我有在囤货视频里面有给大家看过，无痕锁妆喷雾我还没有用，都是跟妆前有关的东西。首先呢，就是那天李佳琦美妆节的时候，我买了 NARS 的一个大白罐，但是它这是一个中样，用了一次。相对于橘子面霜还有彩棠的妆前来说，这个在我这儿好像有那么一点点没有它们两个好用，我不知道是我自己的打开方式不对还是怎样，再给它几次机会用一下。非常水润的果冻凝胶的质地，其实推出来呢还是非常非常好吸收的，上脸呢也是那种比较水润感的，它真的非常非常的滋润。大家可以看我这个手背这块的滋润程度。这次出门呢，我应该也是会把这一个小东西带着的。韩国的一个牌子，有点像补妆棒的感觉，这个是我前一段时间去朋友新开的一个韩妆的化妆室去体验了一下。那个化妆师呢是帮我用了橘子面霜，然后定了一些妆之后呢，再在我比较容易卡的什么眼角啊、鼻翼啊还有下巴这块用了这个小粉棒。那一天我的底妆就超级无敌的持久。这个是我昨天收到的，我还没有用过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我上手试了一下，它这个还蛮润的，你可以把它当做一个妆前，也可以把它当做一个补妆来用，稍微溶一下妆，然后重新再上妆。小小的一支嘛，就放在包里面也非常的合适。这个月呢就买了这3个彩妆，然后我们来说一下护肤。大水滴的点痘精华，前一段时间我下巴这块的这2个痘痘，它真的是属于那种超级无敌大的那种脓包型的，摁着特别疼，然后但是不会冒小白尖的那种超级无敌大的痘痘。我是实在用那个敷的感觉好像没有什么太大的效果，然后呢我就去紧急回购了一个，升级了。它这个是粉色瓶盖的，用了2天基本上已经平下去了，就是一些痘印了。爱长痘的皮肤的话呢，还是需要家中常备这么一小瓶的。送了一些东西，玻尿酸的补水面膜，这个面膜我没有用过，就试一下吧。眼霜，这个眼霜正好我这次出去玩就可以用起来了，它是这种自抛型的眼霜，还蛮方便的，小小个的。2个面膜，一个呢是翠乐活的这个面膜，然后一个是相宜本草的油肤。那翠乐活的这个呢，我自己用了一片，它用完之后的脸真的好嫩好嫩啊，被滋润的特别特别好的那种皮肤，有一点点能理解为什么李佳琦说这个面膜真的非常非常的好用了。就是我自己只用了一片哦，我就觉得它还蛮好用的。需要导入式的面膜，唯一不好的一点呢，就是它导入的时候有一点点难挤进去，天天都是开空调的嘛，所以皮肤其实还蛮干的。相宜本草的油肤呢，我还没有用过，这个就等我后续用了之后再跟大家分享吧。护肤品呢就是这些，买了几个这个便携式的洗脸巾，直播间买的，他说这个洗脸巾可以媲美黑魔法的，我就立马入手了，准备旅行带着嘛，所以呢我就没有拆开用。包装有一点点不大好看，但是据说里面的东西非常好用，大概会出去10天左右。买了一次性内裤，因为我觉得带10条内裤是不是有点太夸张了，而且我这次要辗转3个地方嘛，去宁波、上海一个5小时的特种兵，然后再去青岛，我觉得洗起来也很费劲。买的是紫初的，第一次尝试一次性内裤，后续再跟大家分享吧。名创优品，然后看到有这个东西我就买了压缩的浴巾和毛巾。本来是想买一次性浴巾的，结果它一次性浴巾很大，我怕有点占地儿，所以我看到它有这个我就买了，是那种压缩了一小团的压缩了的一次性毛巾，擦个身上啊
啊什么的，应该还挺方便的。比较大的呢就是一次性的浴巾了，这个东西还是挺方便的。然后我一共买了2袋就可以使用起来了。也是那天去逛街的时候呢，我买了一个墨镜，木90他们家的一款墨镜，茶色的镜片，搭配的边框呢是有一点点墨绿色的，我觉得还挺好看，试戴一下。是这个样子的。青岛就是比较晒嘛，我这两边已经有一些晒斑了，进到室内呀，也可以把它这样子别在头上，整体就是很好凹造型的一个镜片呢，没有特别的大。我比较喜欢的就是它这个跟我的脸型的线条感是比较吻合的，视觉上显得脸更小一点点，就整体感觉还不错。这个我自己买的还挺满意的，正常防晒的眼镜嘛。然后为了拍照片凹造型呢，我还买了一个这种白色镜框的，圆一点点，很便宜，20多块钱，就是为了拍照片好看。这一点点小白边儿还挺好看的，挺酷的，是没有任何的防晒指数，它只是适合凹造型来用，就感觉还挺不错的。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些小配饰，比我想象中的小一点点，我以为它能再大一点。沙滩包米棕色配了一个深棕色，自重很轻，自己会一个人在青岛玩一整天，需要一个这样子可以挎在肩膀上比较方便的一个小包。几个小发饰，最近这种小头巾不是非常的火吗？然后我就买了几个。首先呢是跟风买了一个这种三角巾，试戴一下，拍照片会比较好看，平时可能就会很奇怪。首先呢就是这个样子的一个，你可以在脸下面这样子系一下呀，拍照片比较有那种日杂氛围感的一些小道具吧，这个样子的，很像鸡外婆。哈哈，还挺好看的。这个是我自己买的比较满意的，它是一个这种蓝色跟白色拼接的，编了2个小的麻花辫，然后把这根绳呢编到头发里边，我觉得那个样子也还挺好看的。到时候可能会根据我自己的心情改编一下妆造吧，要不然感觉每次拍照片都很平无奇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这种东西真的只适合旅行出去玩的时候戴，平时出门戴这么一个就好像略有那么一点点奇怪。然后买了一个这种草编的渔夫帽，戴上应该还挺好看的，有一点点镂空的嘛，有阳光洒在你脸上的时候呢，你的脸上是会有光斑的，就整个照出来的照片会比较好看。空底儿的，它是可以收纳起来的小绳儿，然后你可以把它这个样子收起来，然后小小的一个塞到包里边，就会比较的方便一点点，没有那么占地儿。帽檐呢要比我想象的大好多，防晒的面积特别的大。柠檬共和果激酶柠檬液和柠檬液这2个我都有喝，我自己都还蛮喜欢的。这个样子打开，然后拿出来一包就可以了。我是准备这次出去的时候带着这个烯酶的，因为总害怕自己会不太顺畅嘛，益生元跟膳食纤维的，所以我觉得喝了多少都会有利于这个东西，就是出去玩的时候难免会不太顺畅。这次会稍微拿着几条的。然后呢就是几件衣服了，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吧。首先呢第一件就是我买了一个毛线的小裙子，躺在我的购物车里面已经非常久了，绿色跟灰蓝色拼接的一个小条纹，我自己觉得这条裙子很好看，里边穿一个绿色小背心，然后腋下这个位置开口会有一些大，模特图有搭那种棕色啊白色的背心都很好看，没有特别的厚，而且我觉得青岛应该不会特别的热吧。又是一件针织的小吊带，我自己就是特别喜欢这种混搭感的针织小吊带，就是非常离谱的元素，蓝色、黑色和灰色拼接的。这个的领子呢就会相对来说低一点点，就是外面可以搭一个衬衫来穿，是被它的这个颜色所吸引，真的很好看。稍微冷一点点了，这个外面搭那种西装外套穿，我觉得应该也都还挺好看的吧。同一家呢我还买了一个这种雾霾蓝色的小背心儿，它这个呢就是那种棉麻的，非常的舒服，很凉快。这件小背心穿上比较长一点点，小巧思的呢就是它在你肩膀这个位置有单独做出来一根绳儿，锁骨这块看的没有那么单调，它这种比较宽松的版本的，不会特别的薄，然后穿上超级的凉快，这个布料都是非常凉快的那一种。2条小裙子，第一条呢是这种蓝色小短款的裙子，这条裙子呢我底下可能会搭配一些白色的牛仔裤来穿，或者是就这样直接单穿，因为我个子比较矮嘛，直接单穿其实也是可以的。这个蓝是那种非常嫩的 baby 蓝，超级无敌的嫩，我就感
感觉跟海边啊就特别的搭。这次在买的这几件衣服就是说为海边特意准备的几件小衣服，白色的小裙子。我自己啊是真的觉得我去年苦心在找的白色的小裙子，在我今年都有被我找到。上个月买了 Nice People 他们家的一条裙子，那条裙子穿上身不是特别的好看，我就给它退掉了。然后这一条真的就是非常非常的好看。首先它有2个兜，我就很喜欢。有没有跟我一样的姐妹就是非常喜欢穿裙子插兜？胸前呢是这种微微的褶皱，小 V 领，肩带呢也是那种比较宽的肩带，然后它腋下副乳这块呢也收的特别特别的好。穿上身了之后就是一个小仙女，里面呢是有做了一个比较厚的内衬的，所以也不用太担心会走光，压在行李箱里面会有一点点容易褶皱，所以到时候需要立刻给它拿出来的一条小裙子。以上呢就是7月份的购物分享了。这次购物分享主要就是以出去玩的东西为主的，希望大家这一期的视频看得还开心。下一个视频应该大概率就是出游 vlog 了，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一期的7月份开箱。我们就下个视频的时候再见喽，拜拜大家。